你们经常吃荔枝，吃没吃过我们这种没有核的荔枝啊？这个呀就是无核荔枝，打开之后啊，果肉晶莹剔透的，一口一个，吃的特别的过瘾。往年呢卖200多一斤，我们自己呀一口都舍不得吃，今年就不一样了，看见了吗？大丰收。你们在超市啊买普通的荔枝啊，买一箱的价格啊，在我这儿都能买到满满的一斤了。喜欢吃我就把它挂在下方小黄车了，一定要带走一份尝尝。